御膳酱鸭、腊肠、干贝、花枝丸等过年必备的年菜佳肴，台中最有名的太阳饼还是亲朋好友走春的伴手礼。逛一圈台中年货大赏嘉年华，就能够一次通通买齐。那这个的话，就是我们的传统的招牌卤肉绿豆沙。对，这个的话就是比较符合长辈或年轻人都很喜欢的口感。整组的话有八道菜，那当天哈，因为预购已经超过时间了，但是就是回馈。台中市今年年货大赏汇集糕饼工会、好礼协会及十大伴手礼优秀店家。经发局表示，采买年货防疫期间依防疫规定不开放试吃，采购民众全程佩戴口罩，同时要注意防疫的规定，注意防疫的规定，要戴口罩，然后要保持社交距离，然后那个必要的一些防护的措施都要做好。年货大赏15号在草悟道登场，活动限定2天，现场将以嘉年华方式呈现。台中市经发局长说，为了刺激买气，许多店家寄出好康优惠，希望让民众提早感受年节喜庆氛围。新唐人亚太电视王元阳、淑棉、台湾台中采访报道。